咳嗽变异性哮喘一个方法来治疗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勋超医生。咳嗽变异性哮喘的病人看过来，您看完这条视频后肯定会有所收获。咳嗽变异性哮喘之所以让大家尽早确诊，是因为早期的咳嗽变异性哮喘是可以痊愈的。就像我们诊上这个43岁病人，他已经停药2个月了，没有出现咳嗽的问题。病人自述，从小就有过敏性鼻炎，已经咳嗽4个月了，每次夜间入睡多次咳醒，很影响白天生活。到医院做了 CT 很正常，就按照支气管炎去治疗，吃了消炎药止咳药也没有什么用。根据他的表述，我判断他不是普通支气管炎，而是以干咳为优势的咳嗽变异性哮喘，我就让他在当地做了一个气道激发实验。